现代台语版圣经马太福音第10章，耶稣调集伊12个门徒来，互因有权柄，通赶邪神。伊伫逐款的症头甲病痛。这12使徒的名就是这个：第一是西门，嘛叫做彼得，甲伊的小弟安德烈；西庇太的囝雅各，甲伊的小弟约翰；腓力甲巴多罗买；多马甲冒失的马太；达太甲阿里菲的囝雅各；激进党的西门，甲出卖耶稣迄个以斯加略的犹大。耶稣找这12使徒出去，吩咐因讲：你毋通去外邦人的地区，毋通进入撒玛利亚人的城，只有着去找以色列家失迷的羊。恁去的时，着宣扬讲：天国得要实现啦！恁着医好破病的人，互死人搁活，互麻风病人清气，搁赶出邪神。恁白白得到，嘛着白白互人。药袋内面毋通带金币、银币，也是铜币。出门毋免带旅行袋，也是2领内衫，嘛免带量鞋，也是牙拐仔。因为工人得到食物是应该。恁无论入去倒一个城，倒一个庄舍，着探听看什么人愿意接待恁，才去住遐，住到离开。恁入去厝内的时，着甲因请安。即家的人若愿意接待恁，着将恁的平安互因；若无愿意接待恁，着将平安收回。毋接待恁、毋听恁的话的人，恁离开迄间厝，也是迄个城的时，着将恁骹年的土粉搬互伊清气。我实在甲恁讲，伫审判的日，索多玛甲蛾摩拉地区所受的刑罚，会比迄个城所受的搁较好忍受。着知我找恁出去，亲像送羊入去豺狼的中间，所以着亲像蛇遐尼灵巧，亲像粉鸟遐尼驯良。恁着提防，因为有人会甲恁掠去交互议会，伫因的会堂用鞭甲恁拍。搁为着我的缘故，恁会互人拖到总督甲君王的面前，来对因甲外邦人做见证。毋过，恁互人掠去审问的时，毋免烦恼要安怎讲，也是要讲什么，迄是恁所着讲的，会甲恁指示。因为得讲的毋是恁家己，是恁天父的神通过恁得讲。兄弟会出卖兄弟，互伊死。老爸嘛会安尼对待囝儿，囝儿会起来攻击爸母，甲因害死。恁会因为我的名，互众人怨恨，毋过忍耐到最后的，会得到救。因伫这个城迫害恁，就逃走去别个城。我实在甲恁讲，以色列的城市，恁行还袂透，人子就来。学生袂超过老师，仆人嘛袂超过主人。学生拄着的迫害，甲老师共款；仆人拄着的甲主人共款，安尼就有够。人都甲即家的主人叫做白西卜，何况伊家内的人？所以毋免惊因，因为无一项暗藏的袂露现，嘛无一项秘密的袂互人知。我伫暗中甲恁讲的，恁着伫光明中讲出来；恁伫耳孔边听到的，着伫厝尾顶
宣布：为害死身躯，却未害死灵魂的，恁毋免惊。颠倒着惊会将灵魂甲身躯迄落地狱毁灭的上帝。两只七鸟仔剑是卖一甲银拿定，恁的天父若无允准，连一只都袂加留地。恁咧，连恁的头毛都拢有算计，所以毋免惊，恁比规阵七鸟仔搁较贵重。所以，伫人的面前宣认我的，我伫我天父的面前嘛会认伊；伫人的面前毋认我的，我伫我天父的面前嘛毋认伊。毋通想讲我来是要带和平互地上，我带来毋是和平，是刀剑。因为我来是要互人分裂，人对抗老爸。查某囝对抗老母，新妇对抗大家。人的对敌是家己家内的人。疼爸母赢过疼我的，无资格缀我；疼囝也是查某囝赢过疼我的，无资格缀我。毋举家己的十字架来缀我的，嘛无资格缀我。要得到家己的性命的，会丧失性命；为着我丧失家己的性命的，会得到性命。接纳恁的，就是接纳我；接纳我的，就是接纳找我来迄位。接纳先知做先知的，会得到先知应得的报赏；接纳义人做义人的，会得到义人应得的报赏。我实在甲恁讲，无论什么人，敢若摕一杯冷水，互这个上美细的一个啉，因为上美细是我的门徒，这人一定会得到报赏。